定定都爱甲大家人问啊，恁敢知影一天啊是86400秒啦？我对楼顶一步一步安尼行落来啊，每行一格，那都爱一秒半钟，脚骨打落去，还要搁精神打下面一步，安尼呢是一秒半钟。所以讲，时间爱计较啦，爱计较时间，唔通计较呢你。爱计较时间，时间啊，这是真正咱生命中最有关系的数字秒。一秒钟是呼出去的，过一秒钟就是吸来的，所以呼吸啊，呼吸。那就是在秒钟啊，人生啊，生命会当平安啊，安尼幸运安尼直直过啦。这咱爱感恩，直直感恩，时时感恩，各位菩萨，安怎让咱的心达到快乐呢？一日之计在于晨，就是每天起来啦，透早迄个时的心，咱都要整理好以后，警惕家己。昨个过去，若有不如意的代志，该摒除掉。我今仔日是新的一天的日出。所以我每天都是真满足，把自己祝福有福啦，感恩啦，平安啦，感恩啦。虽然每天都说感恩，是什么时候啊让我感觉到啊，时日已过啦，年岁啦也已经成长了啦。现在呢，真正是日头伫要搬过山去呀，咱讲日落山，这已经呢也到个安尼的时阵咯。所以这就是年岁，这个时总是爱自我鼓励，把握时间。师父现在爬楼梯，一站一站在那爬，用自己对自己说，真的有差啦。因为我要很注意哦，一相信好像会偏掉去，所以一步一步要真注意，这就是现在。总共一句，人生每天都要注意了啦，注意人会做不对事吗？会说不对话吗？会一种呢不妥的表达吗？这都是人要注意，不能说一说啦的动作，这样不要紧啦，人要用真小心啦来看待一切的心态啦。所以咱慈济人，我们不自大，但是呢也不轻视自己。自大会骄傲，不要自大，但是呢不要自卑，因为呢我们生命中也有这样的光亮起来。所以这是这回
师父出门啦，一定爱讲花金菇的方向，甲大家人互相勉励，咱爱看重家己。这个花金菇的闪亮，就是表示咱这个社会啦，是人甲人呢守规矩配合起来，人人行善，付出大爱，这都是现在会当这么这平安，会当呢这么这健康，健康就是福啦，是啊，健康就是福，是将人人心灵的爱展现出来。所以人对家己爱真用心，除了讲吼，这家己的性命重要。最近师父一直讲，盘点生命的价值，一直向着慈济人说啊，大家呀，记得盘点生命的价值，把咱这世人的生命消化盘点一下。咱这世人，咱人间呐、啊，是过定的利益人间吗？或者是呢，不利人间？或者是呢，安尼？昏昏好好的，不抵抗，安尼日子过去，生命空过，安尼呢，都丧失了咱的价值。上重要，生命的价值，咱有力量付出，多少拢袂要紧，就是呢，爱有一点心。关怀人间，愿意付出，小的在咱的家庭，啊，对家庭尽心力，啊，经营咱的家，经营好咱正确的事业，正当的事业，利益社会，那阿哥都爱，除了讲对。社会的这个工商业啦，爱做的呢，真正对人生有路用、有帮助，这个是好的事业。但是呢，还要搁再加一步，那就是那得来的利益，都爱呢回馈于社会人间，安尼啦。赚钱呐、啊，才是真正的价值啊！生命的价值，努力呢去付出，那盈利在人间，更需要呢福利，造福在社会，这叫做福气。也要赚钱，那有法度打拼，就一旦赚钱。这是咱过去生有这个福因呐、啊，一世人呢，会当人甲缘会合，选择做一代志，做到啦，赚钱啦，这叫做时应运呐、啊，运应时啦、啊，这叫做时呀、啊、命呀、啊、运呀、啊，这吼。欠一项都无法度，所以咱有时运，有这个辛苦的性命，甲时甲运汇合起来。啊，这个时甲运呢，是过去咱有积有正啦，正福的因，这片土地。有阳光，有水分呐、啊，有大地，但是呢，需要一粒种子，
经济，咱过去种什么树啊，结什么籽啊，这个经济呢，咱在这个时有土分、水分啊，阳光、空气，咱这个经济在这个时间赶紧种落去，这叫做因缘啊，时运啊，及时造福人间。所以人生的价值就是在这有因缘福，因福缘完成啊，赶紧布善经济。